文被人真凶，实行是要死者。老中国外门出来屋里报信，姑爷林子文不林子文个事体啊，昆山只有已经拿姑爷被人真凶，文书进京，今年追来要杀个，想要法拉利哪办？罗守贞哭得死去为文啊，就讲窦夫人去婚。那么这个当时你老头子高楼为想，呼噜平娘被劝起啊，气于此理啊，但是自家的身份不记得过到了云外门去，根本哪办呢？对囡妈妈呢放心，姑要杀断，我娘记名，俺得结婚，你文书进京，我也好相信你呀，我马上加薪进京。文书要啥人批？要银幕批的呀！银幕啥人了？银幕是我小儿子阿三的郎做呀。为这里今天不许批，那可俩批。等到夜这刚走来处理个桩事体，看到哇？定心着哇？安慰侬来的跟我书房里向去看，我相信老夫人写一封家信，说明白问题。心上面严重了，违背母命不孝，批得今年，你到非要走来，我5本读3个小本，慎重对待，书信写好，开好信封，一方面安慰囡恩们，一方面为了慎重起见嘛，鸡毛带鸡上拍根鸡毛，两地两道弟弟他拿的家务。辛苦了，或的鸡毛，鸡毛家宝，哎，就是夸心的意思，境界的意思，哈个兄弟规矩头呀。但是鸡毛的贴了为何的呢？鸡毛贴了辛苦悲于你，即心夸心的意思。花了真面了，不对呢，我的是人的，不伤心，哎。我讲死得少等两人了，鸡毛上会看得出来，从这个辛苦实在的，不是玩笑的，实的。鸡毛花了上头是张白，花了当中就是讲的那是平白，花了下头是说明是小白。外个同样花了上头会分当了，贴了下水的是娘，花了上水是羊。老夫人气昏，他们花了真米的上头的上水也得什么？一方面的人讲咱们喝错一米，那么现在辰光再用土星空套进去，鱼子星空啥听了？从里赶路呀，人家的路上神团呢，02年一世纪模糊的呀，是为土星空。那么太早来不留下来个封信嘛，啊，自家忘记底下为鸡嘛，因为阿里土星空包不脱了。就怪这个老中国顾得顾眼，顾得你屋里事体烦，顾眼呢，这人身体不大好嘛，不大做事体，是隔天蛮好了，精神蛮好，搿么让你北京去跑一大帮，搿么西方快点应该年纪轻点咯，年轻力壮咯。老夫人想过头了，年纪轻的人啦，有一个偷不想，有3、5斤，有一个欢喜多动的，多让你追求。书讲他是登翻本，他翻了花边，年纪那么人了，哎，你得跟那个的，不想马也不想的，看看买的好两买的，市场上最快，哎，那么叫更爱去。书信告不离，各封信呢，像不3位少爷的，才有问的。到至今你现在不想过年不做了不要紧的，啊，路上不要做人讲。哦，给好个么子吃么子，都打地盘做的，那么老中国，拿书信、体育衣裳都3裤子打好，包裹打好，盘肉中的，已经得你起好一匹跨木，哪晓得跨木马家港西的老百姓高低奔起来，立到上，结果为女上夫人们，顾得老中国，拿顾眼送到外头还兄弟呀，上头包容，预受了。地大登上墓碑，啊啦啦啦啦啦啦，
1年、2年、2年、3年，那么10分顺利嘛，赶到山东回来，来就他妈的，一到山东开好柴房嘛，夏日来的，晚下去就困到，特里烧一样，好呀！搿当然有种地了海了，柴房里老板这里请该到地方上下名义服下点数，乃么呢？山东困到，经理也不晓得。搿营部干需要批文啊，营部批文总归逢3、6、9、初3、初6、初9、13、16、19，今朝批文一讲。大家批文日里不批夜里批，啥天日里不批嘛？这个辰光迷信讲是压力下阴森森，冤枉个装屋子，但是又出来了，最尾做了随做了，这种话题。事实上想，人不欢喜压力批文啥道理嘛？压力下不干扰，这个来帮忙的，关个有事体了，你家晓得改革，别不过一个外头招待别人，恐怕一个生活病哦，压力下心灵无声。思想高度好集中，批文室灯光上亮，一起来书记，红烧灯一早不过来听。购物场，3多年，批文室一起洗完，哎呀辛苦，去批文吧。洗杯对喽。多年当心。嘿。山要有第5队人打龙了，到挨到的批文审计手的，一千的来在在实力者，批文也是龙其事，这种思想发下改变一点点，这一支笔难属于千金之上，现在已经压身子呀，外头笔人又拍我拍下了嘿，还一配书零零星星。一文一文的浪费。
是送你吧，你几位亲的呀，神医故事求来，痛改谁的？那么为主席呢，为汉做的事情，第一呢，他把笔放特批汉子，第二呢，翻开了一口，是昆山。哎呀，昆山嘛，我家乡，我来娘家了海关，看见昆山屋子了，特别来得注意，啥个事情？出来家路开在门在风，那我的兵部大门都子为马家扎马随上东，龙女江路林子等一来去杀人命为那一楼的绿一把劲，因此被做大衙门。那本真我真君举杯，凶水不来开工人，本山人的里面风不能起身，我是你被凶水的里给大神是知大笔拿在手，写的是欧月丑欧日三一打两都不批得来这个快，我从53克民政第一幕一到两头，大门子跨马出征，他跨马出征，中文书，人不么批得来，那么后头交关文书得了嘛，这个书里发到高的，不要去再关照，那么1年2年1年2年出去了，老中国人过眼啊。来了，那并不是平体里勉强吃的不做汤么？你随便拿一包，啊，等到女骑马帮正经们，面色苦啊，马背上像拐着刚刚拐下来，还有门廊向看见公安爸爸要进扶进来么？马匹牵进去因事为了，啥叫啥？昆山有家事了，啊，啥包？来了的大概大经理几十年。4月28，昆山5月初5杀人，从这个交通不方便，你哪来得及？一般如果生活啦，跨马仔达到这个，现在非要想来得及。外加4个年不嘛，明朝就是年句那底，这个月12月530个，一出退一天了。老老的孤单啊，搞着下半日的呀，大概大门上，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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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人报到书房间，并30呀，真也。昆山来中家与家属进京，公安爸爸送得来个。大听见子蛮开心，屋里向上又不是来着，外加听见送信的是公安来爸爸，公安来中国最欢喜我，三人光弄个白头的呀。所以大人特别来得客气，把一个亲父来，是我与亲。公安听见无心了，要亲了，我第二的人不错呀，欢喜的呀，一家带过了，对经理家们擦书擦得一塌糊涂，那现在是光不得了，人头了，哪怕我不了，我来报道，我到底第二的人，大正规矩还要磕头。今日俺们瞌睡里的，三少爷，老奴请安。阿弥陀。从来不给我磕头个，这么下一下，谁知人？一帮手哟，都是小子。哎呦，我这面孔不对了，拉拉王爷，看上去啥个毛病啊？来
人家，路上辛苦了。中途路上到得山东一病不起，唏嘘儿内寄东人。哦，兄，你家事来了。把鼓打开来，个封书信要进，呈上来。夫人说的，个封信要3位少爷，动目而不不是对得下不得一个人。这封书信，据我一道3位少爷动目不信呐。是的，信最过来嘛，上头有字白汉了，所以起码讲办法看见的。可是我不自家看开，要等到2个阿哥来之了一来看。我身体不好，还是娘里去休息吧。老人家，baby，歇息去吧。齐小子，来一人，相请圣相与天父大人。来的休息，派2个人，一个到丞相府，一个到天官府。少请大概多行啊。丞相预备人想，固定人3少是周备人想，固定人保特人。那预备人想就是毛七户的娘婿王宇升上去来抓住的周备人想。个预备人想空了海咯，正德皇帝不固定那个名字，让你同儿子做丞相，好听点呢叫指定负责，实际上嘛就闹半脚，叫苟有生。虚三角色，固定人小儿子嘛小三，当中一个嘛中三角色是明白的，实际上是孤三角色。老三开口，小三最硬，孤三。第一个离不天，老大苟有生，老二苟有病，老三是苟有善。现在辰光得到消息，所以老大老二好少顾得来。本来呢，上趟来个鸡毛家宝，妹子死脱，丫头都叫不开心，搿像身体不知那哈子，真的急杀人。好少顾到兄弟俺们，那个风信我到兄弟俺们，只得我得来，你该晓得我大儿子得来，搿装非要几年去的，什么饺子食到该当听叫吃叫，人不经常再来，客气一番，你清我清，果然讲中国古质相合，搿不记得吧？你我要阿头啊阿你不是样样的地位来的，听到了，说不定生去了，那么弟兄相称，结果弟兄弟。老大带小兄弟妈妈三弟是哥哥，太不罪弟弟娘亲，夫妻康太妃。哥哥家事来京，已经要2位哥哥到此动目不开，我儿书信在此，请哥哥来。多接过来，十六里起来，2位一弟跪下了。是。是好。老二老三去了地上，阿哥不读信，2家就听训，爷娘来封信。结果，搿么搿辰光封建时代，爷娘来封信这样的，实在爷娘意见正确，小辈能够听了，没法子。那么现在辰光的老大要进入大辛苦里向信拿出来，搿一下子真心好，因为上趟也是鸡毛家妹子死脱呀，因为就是鸡毛家本来的心不得，不像牙心也不来，会得想妹子，人家不开心，也不开心，身体难，当鸡毛家正面呀。喝了上头西装杯，喝了上水呀，那个2个是不2个别这样，应该是要是要小的呀。咁那娘小，老弟子他那么中国是娘小的，谁呀对？要入为一弟，是弟弟归也听。好的了，要是现在好呀，跟是2个人就放声如歌。听到了，五位家将同日几起火了，原来在跟固定人的老东家，
那中国高老会现在用不着高许多人数，大部分在了社会少爷旁边。东家对你好，这突如其来不小心，那是不得了。听到了，上我一片哭声，不得了了，太师爷归天啦！我心出来。做什么啊？做啥？啊！外头一片哭声，你还听见？像啥子听到两声，所以我觉得奇怪，说这困。是啊，我也好像听到哭声啊。还没听见？为什么要上班呀？也是一夸在困里门得出来，来他是公司中哎。好，老太师。什么毛病死的啊？也不你呀！那就搞得混的出去。根本想不出我们当时。哎呀，想要这讲起，出现得毛病的，回到昆山市的，我们在路上向上面，还出现泡沫来的，哎，还出现我谁家到么余家报上班回来，还是我不晓得。那现在辰光听见劳动家死人不得了，老老的像发气的讲奔到听到，谁能让哭不的参加一道哭的？哎呀，小姨呀，少爷呀，小姨什么毛病死的？这小爷们哪没有毛病了？哪来报伤的？你昆山来问你经理吧，那么对你妈妈老母都把你昏吞。你送得那个新的鸡毛家伙报上心，可是看上去个坏人。哎呦，不是报上心，根本那鸡毛，要么夫人心里想昏闷了、烦了，鸡毛贴错，想要健康，想要得出刚气来，有公事气概，夫人有急事，那么送鸡毛家属，大概豁出一点。
丞相身体康泰，待遇无外，一场虚惊，分我外不太也是假的呀。那么眼里看看过，突击为小，对两个兄弟妈妈，两位兄弟，是不用上班。哦，弟弟佛体康健。哦哟，这个开心行动嘛，总归人灯都没孩子。哥哥，请哥哥多心吧。那么两家的正等宝宝重新聚好，大家心悄悄地听到底啥个大事体，家乡等被两相在内，谁人无声。那么老多拆开来看信，看信啊，各人的脾气，有一个不欢喜人家拉结门，一句句到那读人；有一个不欢喜从头至尾自家本人没看一遍。那么留下来搞内容，老多还是俺个脾气虽然没看，不一句句读个，不晓得你那没看了，面孔上向面部里表情的个内容，面孔上像喜怒哀乐一样。老你老三不晓得内容，都看见那面孔变化嘛，搿遇到了阿难过了。看见哪里？关照你，最先向皇帝请圣谕。那么关照你这么过分能行事作弊，为国为民，不要么圣恩，像这种老一套。那看到了有什么的？给大家别讲了。那么觉得老娘家高老为想了，托凡山祝福了，身体蛮好。就是到妹子过世之余，到老娘家开心，老来双女啊，更偷心了啊。那么他是亲民啊，一家阀门啊，远称大清。过去一个乡村妇女啊，叫陆守贞，容貌与年迈，一般妇儿呀，待得女妓，恩吉妇女，三如低女意思啊，妓女上财，亦能生活嬉笑，这个个意思，蛮开心。再另下来呢，想不得毛俊才、毛启虎调小姨妹陆守贞，每当林子文归来，不入大路，就当小妓，小妓不思悔改。啊，一本家里，事实故障，一言自问，是真受屈失劳。那么呢，粉饰竞争，或者真正磨皮，都要不哪里了？啥皮真呢？每人无欲而防，以免终身水光。啥皮真相啊？违抗不明，称不孝。我的两句证据了，这君要人死神，不得不死；父要之亡，不得不亡。啥皮真相？各路莫之行，真是须得为家乡。珍重，等到看护叮当，开的看看蛮开心，看到有了一哭一喊，我心话滴滴多多，谁也比不大家生定。关键的关键，看在老三人不来走。老女不搭高，不晓得的。三弟，是。区区让这不多，没让资本水人有权，你真样批狗肺。人家身体，因为困在家乡自己呀，批个这个林子人个啥儿子？哎呀！好，哥哥，那是不打了。哇，真假？这我20岁可一刀两度，就这样一去。哎呀，那么那般，今天剧本真得出王宝，莫内无故喷山，我他在上。今朝北京十字高口特别闹嘛，为的啥么老百姓啊，侪要看黄榜。啥个黄榜嘛？就是宫廷人的夫人来封信，写到经历下拨儿子，林子文有望关在金梁发批，想不到我出金梁，5月初5午时3刻，困山要杀人的呀。今朝4个研究呀，明朝是初一的5月初1呀。这个月12月呀，530个，日家结束，路有条条，难办，那么出王榜，聘请天下能人，还有啥有本事的人啊，
故昆山大居所有之人。那现在看个人交交关关，啥前里第一排看得顶起劲个两个人，侪不识字个。那不识字，搿拉前不出，搿个辰光啦，识字人实在太少。乃是识得是知识分子不得了，哈呀，高人一等啊！所以两个人有面子嘛，不识字冒充识字人。那个一本圣经我要看了呀，弥补了我一表情了呀，实在看点啥么叫莫名其妙。哎哟，搿种事体结棍该，百位同志。喂，哎，咦，我子了还是龙班下？要么乃么我子龙班？搿么哪见你像不像个人？年纪轻的人呐，懂得礼貌。啊，反正讲为那个为那个死特为啊，看见年纪大的加上爸爸，年纪轻的还上阿叔。哦，啊，搿么？搿点起码道理也不懂。哦，爸爸。哎，现在呢，啥呢？晓得啥么子啊？王八。王八我晓得个呀。哎，我晓得是王八，要晓得啥？对呀，问我讲。哎。对，吹过来讲不能听。啊，我也眼睛多了。哎。啊，啥的？我还不识个出来。那地啥嘞？哎哟，不做王八浪向晓得啥喂？隔壁一个阿五子嘛有那些啊。看见识字嘛有法门，不识字嘛有哈门。哦，你识字个？穿上帽当个。哎，对。啊，教书个。哦，教书先生。哎。哎呀，搿么现在呢？搿个王八浪向晓得啥？读拨我听听。搿桩天发财个。不得了！我记得来了。财神公园古仔古上家古古搞一杯富古仔三品之子，不定有为古仔3000两银子哦。哦哟，上官，搿么你讲呢？啥个事体我还没晓得个了呀？那么你听呀。叫奉天承运皇帝诏曰：家人昆山共享之序，生日令我家人。那。你倒是半日我一句不懂啊。文艺哎。哎呦，文艺不说是听不懂的呀，你谁把我说说？哦，王八郎是要把我的，王八郎你了我了溜了妈了个种不干。那么你翻一翻。我也翻。翻一翻。文艺翻把我。翻杀人，吃子碗面。那么那文艺翻把我呢，再加碗面呢，我欢喜上那个当呢。那我听啊听讲的努力。你随你。那么我非要多的。谁讲个内容简单？啥个事体讲给我听听嘛？昆山古塔水有个女婿叫林志文啊，不人家还么是一个冤枉。那么昆山要杀队的。那么人不叫我出斤两。我一个。那么现在中国人虽为斤两分析。杀人有本事很王帮调甚至么古昆山大举林志文。这个到昆山去的。那么这到昆山关照费要杀人，自己人工嘛，就是我刚过衣裳搿点双杠。清爽嘞。我清爽的，那么从门站的马上去摆一道。有日节个，5月初5，53克杀队啊。你要53克至谁到啊？搿么不得呢？不得么杀哪个队哇？不得一杀我个队。你要都说的。你没有讲过。那5月初5还是今年了，还是明年呀？你阿拉发后日。总归是今年，我不记得开年。今年嘛，新开新，怎么哪来得及呢？来不及了，吃王帮呀！来得及，我讲不难听啊，我自家不回去啊。哦哟，可是2个米水都不给，来不及干啊！大家在那讲500人来得及的，人家在讲结束，嘿嘿，来得及的朋友来了，叫来无人去无中，来去一人风，可哟失望失中中。莫奈何，突然现在地位高的，举起山老王爷，6次举家，功劳大大。这皇帝8个弟兄，莫奈何举起山老头啊，固定成老二嘛，正德皇帝老3就把3弟兄。但是个莫奈何啊，个脾气得理得比，欢喜寻开心说闲话，样样侪不懂，17声，一个字也不识。个脾气十分豪爽，那么呢，总得举起山6趟举家，不过你举家的目的了，不想做官的，你欢喜保党不平，
真德皇帝一个人把人家头头包围，你看杀贼谁人气呀？拔刀相助，大太强梁举下来，真的看得眼特，各种好本事呢，一门嘛不得了，叫莫主贼。莫内务原来的名字叫莫主贼，高木拉名气响得不得了。那么真德皇帝得你讲，我不是皇帝，来去过家人，要封官人。莫内务代理笑笑，我乃是皇帝，皇帝乃皇帝哈，我得来搞不落个呀。哎呀，那么皇帝我不做实个呀，办不拢头称呀，莫内务一想脾气的。第二趟呢，一口气的，那个旁边人家认得的，二次帮忙，三次相聚，那么真的吐了，你为啥不肯做官？那么讲不你听，听见讲皇帝内容的判军事部后是还有个句闲话，真的想不落。该话人家白玉里讲，你不当面问皇帝的呀，那个众人丧气，哎，嘎得该。那么是我们个皇帝好龙干，莫内务十分样，我实在不是一个。那么朝廷他们受官了，说错闲话，我们欺君大罪了，我们吃得是一个，不肯做。那么真的是这个，我们得来八个弟兄，我们得来么这代弟兄行不得军人礼，非日一切朝官。你高兴上京的，不高兴就别来的。粗言俗语，随便的说点啥，我绝不动气原谅的。那么眼睛突进进门呐，就把三弟兄。那么皇帝这里起个名字叫莫内务，就是杨内务，内务两个是一样的。固定人为一个名字叫内坟，顾内坟啊，就是固定人，跟皇帝起的。所以我表示我一文一武两个老兄，内坟的内府。那莫内务本事大嘛，人家不海里莫内务，再看莫内务，莫内务有办哪里莫内务？欢喜故为欢喜报当不平，一日打呀外地当，对圈子嘛，富士三生都活动了，身体健康。那么还有啥新闻听听啊，写写啊，写一写嘛，写一写，气一气不乐意了。今朝本到给打还要热闹得不得了，谁让看嘛？耍个路的，刚过来，拉起子两根，拉大胡子，皮肤呀，你们不告知。哎呀，大家圆圆了啊！这个大家看看呢啊！你想个的嘿，你妈很娘的，一个晓得你是具体噻。你这个来的真啊，小子，有本事嘛自家进去。自家刚进去，一个把年纪了骨头夹头他，刚起三想骨头夹头他，这么看看我个骨头硬硬，拿磨子水往人袋里插进去，比波浪稍微匀小功夫，两面分开。大家让着让，哎呦，哎呦，哎呀，一个老板过来，我落了海子，也4块。可能怕你的手里接过来嘛。我个老弟是啥口个？啊？这两天这女子这个铁叉碗，把这口里把你吃。看上去有点杠头杠的。好的，非要这个冒充英雄的，很气很。哦哟，你没啥道理呢？那有这么多个张王子的恨我来嘛？我不领那个本。哎，那么说英雄着呢？那么大汉人。哎，阿哥，你恨我来，我摆在地上，百姓上把你当磨鸡。你恨我来嘛？我马上举下来。那你可以帮我相对，是不是个莫内务小牛脾气，谁欢喜单当心卡我，恨我了，把这个东西撕下来啊！这个东西了，王八，哎，两个恨，王八没啥道理，王八嘛皇帝下的，皇帝是我兄弟呀、恨话他们叫你下给我讲也无所谓的，好。撕下来不要抵赖呢，不会管，可以不个相头呢。你恨我来，我马上举下来可以帮对。大丈夫言出如山呐！当然。好，两个臂要分得开，哇，两臂修开嘛。刚往顶机上的天气鼓瑟，江湖国色子嘛，一只国翘起来，莫内务大，王帮国浪扎牢。为啥恨王帮？啥个目的？啥个事体？你侪不弄清楚。这个讲先生是的说，大老子要死嘛，这两家的也要慌个了。哎呦，不灵噻，看上去是雷很管。
恨我来，我把你当磨鸡人，我吃不消。可是我一帮个小的也没来。好说道理。走去。两家头一个南河队里进去，玉门出来，一个龙堂里一抽头。我呢，牛长队恨我来，恨我来，这么两帮比大家哈子。当这个老爸爸sin卡我8血的，还会真的恨的，顶级恨呀！那么屡出人性命来的，这个发起欺君大赛的，大家一觉得来，我呢我笑嘻嘻，哈哈哈。这两个人呢？那爸爸，你呀啥子里都打在，这个2人的来心情开心，你真的恨我来，打他个走啊！倒水了。哎，打嘴在。一而复兴呐。哎，那么来讲个走啊？他得分狠话，你得往地磨饭，贴上去没拉得着，土地晒土是深入不让去啊！哎，到底有吵拉人口喊的呀？这45还贴上去的，恨我来嘛，没啥客气过来走。哦哟，来游泳啊！啊，王八是来恨我来管，可是马上要听来昆山去的。啥人到昆山？耶，王八提出来嘛，就是必听天下能人。王八死我来，谁也到昆山去？我们不到昆山去。你不到昆山去啊？2个人弄山，你雨中死下来，一个人盖屋打麻将，一个人扣100个响头。哦。那么死下来。哦。你看王八蛋逃走了，哎，哪里讲了？啊。晒头得不上去。来，听听啊。对，你那是开心的45还听上去的。搿啥王八死之下来了，背下昆山去。要是你背不去昆山去了，有一个办法。俺们里向去的，去见见你大人，大人答应不来噻，不答应不来的。哎，这个东西你们大人管的。哎，你大人管的。哦，啥人呢？银部大人。固定那个儿子，第3个小儿子，那么我们老爸爸经常叫我去吃醉，我不去，叫老不如小，你不会吃醉，不敬。那么搿趟书里去丢一个圈子。王八为不里700老几不为公，差不多。好，这古月上阿的。可你讲的讲呢？你大人名上写的记得出个呢？古大人，哎。古定人的儿子吗？古定人第3个儿子啊。小三子啊。小三子啊，那个3岁呀。前边带路。阿姨说嘛，他们来口子些。老百姓得的待遇，但是你笑嘻嘻，看上去个老老的还有神经病。实到人不外门，大，有人报道里向还大人。哎呀，昨日心里想无人觉得不得了。王八么天子出去在，不知还有人恨我，看上去是面盲的。真也有能人使王棒来了。这样是开心啊！我实在有人使王棒啊，不该在。搿么那也不抵面子不理。是。打开油门，是我亲自出征。关照打开油门的嘞，那么哇，亲自出征。莫奈我心里想应该个的上面，我们举起山王爷，等多衙门弟兄，乃么是我小辈，是要这样的话的。稍微提起这个头皮，脑子找王八么笑嘻嘻忙正理想嘞，哈哈哈哈哈哈！大人看见一好得了呀，打起罗里一位英雄来，狗奔昆山，想不到一看么自家个懒爸爸，刚爸爸举起噻，这你是不会奇怪，你个啥王八死下来就人人开心，那个屡不想想，为啥不会去嘛？个把年纪的呀？人家死王八过昆山嘛，总归有一个头头。有种人嘛，有子本事，没办法做官，那么那儿子还有机会可以做官在。有种人嘛，过得别做个一动地个，那么3天2银子，你头上了，你也不偷管。银子使了王府里向着银子用啊用不光，吃早不全，你也啥个银子用不3倍。那么做官举起3子，王八拉下想个。富贵在么封3品官，有股在了，股上加股，股高1倍。你那高法，现在么举起噻，要是高1倍么皇帝200里走了，为千里不起噻的呀。我不委屈个哇，但我心开心，那么弄不落的，也就是天不上的。我到4岁，原来不如7岁，
旁边你听个嘛有气势，哇，一头举我来老千岁啊！起来，小姑啊，是自己人就不要拍马屁啦。拍马屁搞出子那个，打你们说的不是的。不如七岁立比亲。这有啥可惜？到厅堂上下少女位置啪收听，你也做了。不如七岁虽然小事不给放肆。这种我客气了，我顶喊，什么不肯肉，收的啊。理当实力听劝。收呢？不给的。叫你收不收的？我操你个祖宗！哎呦，那是某谁门子还是这样的嘛？是都是七岁。听见说这个王帮是你管的吗？是。我老天算闲来无事外边走走。这个两个人动物社里有种事上来，一个人改武打马鸡，一个人可以不个香头。吴千岁也是高兴死的下来了啊！这个王帮还给你，这个你都往地说不死下来的啊！这个王帮作废啊，王帮作废，可这有历史的事。干嘛？来谁看？你也带昆山去了，皇帝也不得去，可把你记着呀，哪不得去？唉，当年这一想嘛。也是来七岁立肯带昆山的，别人来不及，你到来得及给飞马开呀，摆起来就快的嘞。那么请你帮忙，显得爸爸个脾气，这个把有了嘀咕讲给，你也请你去啊，不个去的，你不去的，那么你家里边去到我到半夜去，那么叫亲讲不如急讲。想得给他的么上台一声，不如七岁，救命啊！眼里我叫救命，小姑啊，晚上伤心叫救命啊！我又不服七岁，小日闯下了破天大祸，错误了，啥个事情呢？用兵。不是搿点东莞，生得不晓大才名，不晓门也不晓，不晓得哪不里研究出来，生得不晓，不像爷娘就叫不晓。而你开销飞机到昆山，老姑没得饭吃啦。哪不里说出来？不是的。啥个不晓呢？我为看算清明。七岁年生宋金个头母子心今生不须走家门偶遇你莫再推身，不听爷娘闲话，啥个事体都不听呢？那么他们叫你做的什么事情呢？只因眉上自焚。
大知县家事来到金阳去，偶月初偶再自分去飞。窗下列到灯，他说美人还有事。一美你情也是一个无灯，真不见我决心心。是此因不知灯之样，非遂王当张贴，必听天下能人盖王坤谁不举自问。老七岁，天下虽大，能人啊，可惜莫有了。天下人眼大，这样接触个日家了，各种有本事个人唔不的，这内光嘛分阳个分阳，要么死脱的。嘿嘿，三只眼睛看不清。为西上过波那里了，手手日脚，我到来得及，好生心。小姑啊，是。照你这样讲，天下没得能成了吗？你看我好不好去吗？你们是好奇怪，一个两句我随时也来气呀。老七岁嘛，使劲不能去了。为啥？想当初你孙强力壮，武艺高强，使劲啊，你没了。该王坤在千里迢迢路上一人不出，是要是对当不起的。这句话我听了出心啊！还出心吩咐把国家官人那讲，莫奈我年纪大了，兄弟是不得了，现在吃的老公老在，啥苗头在，干嘛那也要试试口。照你这样讲，把我千川年轻的时候武艺高强，年满苍苍不中用，此去昆山，照你讲起来，我中途路上一定要老掉了吧？不是的，我讲的是不出之息呀。不出就是老掉，我听得懂。本来不去，现在还要去。我根本没哈哈，卡定主角，眼睛都是不如七岁。老讲一动脑筋，我上当然。阿为学我气个，别人家才生我讲，我晓得我现在不大讲人，有一个让我蛮领得起。林子文听我来做自家的埋伏，所以呢加气节。如果第二个别人，你阿为这个高兴呢，这个马上举我来。你起来。是当然不服。哎呀，门里林子文阿冤枉的，门德里北海冤枉。那要我去当北海冤枉，那么是冤枉了，我跑一大会杀的。但你到自家人从中作弊，我还不替我人抹杀啊！那么拿血理出来，门德里北海冤枉。那么主要这封信啥人写得来的？如果不是固定人规则，今天不要批了，这张地是冤枉了。你固定那个人我不相信，不肯作弊的呀。如果生多娘小心意，做些啥么样欢喜女婿？这封信啥人写得来的呀？母亲大人，夫人想，定期还会得帮女婿个忙啊，固定人这当不晓得。学理出来，好吧，自己来。我跟你们老子弟兄嘛，一起进来嘛，啊，国家的事情谁是我家的事情？
固定儿子就是五个儿子。是。固定人员就是五的女儿。是。固定人的姑爷就是五的姑爷。是。固定人的老婆就刚混出来，刚起三下个不好，你个老婆不好就是我个老婆。哈哈哈哈哈！总之是几人嘛，务农的老子啊，哈哈，小狗啊！我真没要有打你，雷归战，一见你雄心上。东西娘，富贵冬日空，你龙色弟兄胆，为弟兄都是机灵要唱一唱，为弟兄祈祷飞光我们当只见老狗的东啊早在水我却得山相聚车金把一道生之谜这样引据人之门下即是林子人乃是真凶事，只要引我真品莫生长因事作弊不放，这鸡腿大日我一人来当，作弊没得关系。啊，包提嘴，先王府里的怎能言辞作弊呀？这么看上去是个冤枉啊！照你讲，林志文真的冤枉啊！哪有啊？他们救了林志文回来，林志文没得冤枉，你看怎么讲？包提嘴在我的身体。还是真的？是。我刚刚说的话，我是用得起呀。下不如呀，聪明人上个高铁打呀！哦，马上拿身出去。是。那么我内务出京，我趟再说。